男人突然从高空坠亡，巨大的冲击使车顶严重变形。警察很快来到现场，但奇怪的是，周围最高的建筑只有两层，从这儿跳下根本就不会死，更何况车顶变形如此严重。很快，一个警察找到了线索，他根据斜倾的地面和水流的方向，推断这里并不是第一案发现场。这时，他注意到了不远处的大楼，以他多年的经验判断，受害者应该是从那里跳下去的。为了验证，两人来到楼下，果然在地面发现了碎玻璃。一旁的清洁工大爷正在打扫，他告诉两人，35层的玻璃已经碎裂，受害者就是从那儿跳下去的。就在警察向上级汇报的时候，一块玻璃从天而降，差点将两人砸了个正着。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座大楼已经被恶魔控制。与此同时，故事的五个主人公也依次登场，分别是西装革履的卷毛、东装西望的大妈、临时保安小黑、一身奢侈品的丽姐，还有形迹可疑的大壮。在命运的安排之下，五人坐上了同一部电梯。然而没过多久，电梯突然出现了故障，停在了25楼。监控室的保安发现异常，打电话叫维修工过来检查。随着时间一点点的过去，电梯里的众人开始焦躁。小黑尝试按下紧急按钮，但是根本没用。一旁的大妈指责他，你不是保安吗？怎么不想办法打开电梯呢？小黑也不客气地回怼，自己只是临时工，哪有这能耐啊。就在这时，电梯里传来监控室的声音，让他们稍安勿躁。但奇怪的是，电梯里可以听到保安的声音，保安室却不能听见电梯里的声音，就连手机也失去了信号。就在这时，电梯灯光开始闪烁，原来是维修工赶到了。他先是掀开控制室的面板，发现并没有问题，于是决定切断电源重启。然而灯刚亮起，大妈就发出了一声尖叫，原来是小黑在对大妈动手动脚。大家直呼小黑重口，他连忙解释道，自己患有幽闭恐惧症，在封闭的空间就会乱跑。大壮听完，动手将电梯顶部的通风口打开，让小黑能够透透气。而卷毛则趁着这个间隙开展了业务，向大妈推销自己的床垫，但大妈显然不吃他这一套。不死心的他将目光放在了丽姐的身上，对方直接转过身不搭理他。可紧接着，丽姐发现自己臀部被人摸了一下，她转身看着卷毛，但对方却说并不是自己。就在这时，电梯再次闪烁，灯亮起的时候，丽姐居然趴在了地上，而她的背部居然划出了一道伤口。小黑注意到卷毛的西装上有血迹，怀疑凶手就是他。卷毛急忙解释不是他，是丽姐蹭在他衣服上的，但大家都不相信，于是决定对他进行搜身。可这时，电梯再次陷入黑暗，等灯亮起的时候，电梯的玻璃已经碎裂，卷毛居然被扎死了。一连两起事故的发生，监控室赶忙联系警察。正在附近处理坠楼案件的小帅赶到，等看监控的时候，居然发现屏幕上赫然出现一张鬼脸。五人被困电梯，而灯灭时竟然有一个人被玻璃扎死了。接下来每一次灯灭都会有一人惨死。警察来到监控室，看到了屏幕上一闪而过的鬼影，开始调查每个人的身份。原来电梯里的五个人没一个是好东西，金发大妈是个小偷，卷毛则是诈骗犯，自杀坠楼的就是他的客户，而保安小黑是监狱的常客，最后一个工程师在进入大楼时还背着凶器，可等他出门的时候东西却没了。就在大家感到疑惑的时候，电梯里的人开始争吵，原来卷毛的尸体倒在电梯，大妈用脚踢动，不小心碰到了小黑。不是你们，激动的大妈掏出了防狼喷雾，可刚按下就尴尬了，原来这个喷雾啊已经过期20年了。这时砰的一声打断了两人的争吵，紧接着电梯顶部开始渗血，原来是维修工。说起来也是诡异，他在检修的时候刚上楼顶，一阵诡异的妖风就将他的帽子吹落楼下，但好在是有惊无险，好不容易下到电梯井，绑在身上的滑扣却突然脱落，他直接摔了下去。就在众人惊慌不已的时候，灯又灭了，灯再亮起，大妈已经被电线吊死。大壮见状连忙和小黑合力，两人一起将他扶下，看着他睁开的双眼，大壮伸手就要帮他合眼，小黑连忙制止，死人只有4去6个小时才能帮他合上双眼。电梯里好像有什么东西，下一秒灯突然熄灭，等灯亮起的时候，大妈已经被电线吊死，而此时电梯只剩下3人，凶手到底是谁呢？三人开始相互猜忌，小黑怀疑大壮就是凶手，而大壮则认为小黑的幽闭恐惧症是装的。
一言不合的两人立刻打了起来。这时丽姐也在旁边不断的挑唆，好在警察及时将两人制止。而这时助手也带来了女人的消息，原来她是一个专门破坏家庭的小三，三次勒索有钱男人，之前还进过监狱，最近被有钱人保释，想要窃取对方的继承权。所以警察怀疑富豪发现了丽姐的计划，准备将她杀害。而小黑所在的安保公司正是那位富豪的，那么接下来小黑会再次出手。然而令人没想到的是，下一次灯亮起的时候，杀人嫌疑最大的小黑已经躺倒在了地上，仅剩下的大壮和力气同时出手。原来是你，他们捡起地上掉落的玻璃，都想先下手为强。这时警察出声将二人制止，命令他们同时趴在电梯上。灯光再次闪烁，这次死的是力气。大壮连忙过去将他扶起，可就在这时，死去的大姐从他身后缓缓起身。现在的她已经被鬼魂附身，她用近乎沙哑的嗓音对大壮说道 Are you ready for your turn, Anthony? 与此同时，电梯开始急速下坠。死到临头的大壮回忆起了五年前，他酒后开车意外撞死了一对母子，但是他并没有选择报警，而是留下一张纸条之后就逃逸了。这件事情一直留在了他的心中。而这时电梯剧烈的晃动打断了他的回忆，维修工的对讲机掉落在他的身边，他连忙捡起了对讲机，直接说起了当年的事情。这一切都被外面的警察听见，恶魔听见他的忏悔，决定放过他。电梯再次陷入黑暗，灯亮起来的时候已经没有恶魔的身影。消防员破开了墙壁，救出了唯一存活的大壮，将他送往警局的路上，警察告诉他，当初他撞死的母子就是自己的妻儿。五年过去了，他一直在寻找当初肇事逃逸的司机，但是当真凶真正站在他面前的时候，他还是选择了原谅。因为母亲小时候总是和他说，如果真是有魔鬼的话，那一定有上帝，天使和魔鬼并存。可能是大壮在电梯里仅剩的一点善良，让魔鬼最终选择饶他一命。